现在我们来开始勾第三圈了。勾第三圈呢，我们立一个起立针。第三圈，我们这里我们立好一个起立针之后，我们就在同一针的位置，就在这个勾起立针的地方，我们要开始勾短针了。我们绕线，把这两针合并，就是一个短针。我们勾好一个短针之后，我们下一针在第二针里勾出来一个短针的加针，我们绕线。现在勾好了一个短针，然后我们在同一针的洞里穿针进去，带线出来，然后再绕线合并。好，现在是勾了一组短针的加针，然后在下一针里穿针带线出来，然后绕线带出来，又勾了一个单独的短针。好，第三针勾了一个单独的短针，然后我们在第四针穿针进去，我们还是要勾短针的加针，就是两个短针。现在勾好一个了，我们在同一个洞里再勾出来一个短针。好，现在是两组了，现在是两组了。然后我们在下一针里勾出来一个单独的短针，然后我们取下记号扣，到加针的最后一针了。我们下一针里勾出来一组短针的加针，这里就是两个短针，是一组短针的加针。好，我们这里一共就是第一针是一个短针，第二针里是一组短针的加针，然后下一针一个短针，再下一针短针的加针，再下一针一个短针，然后在这第六个洞里勾出来了一组短针的加针。然后中间呢，我们到这里中间是有八个短针，八个针目呢，然后我们是要把它分成勾出来六个短针，因为中间我们要到快到鞋头的位置是要宽一点的，要有一个弧度的，我们这里就勾出来六个单独的短针。现在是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四个，五个，六个。好，勾好了六个单独的短针，六个单独的短针勾好之后呢，我们还剩两个针目，我们给它勾出来中长针。我们绕线，在下一个针目里面穿针进去，带线出来，然后钩针上现在是有三个线圈，然后我们再绕线，一次性拉过这三个线圈，现在就是勾了一个中长针了。然后我们下一针里再给它勾出来一个中长针，穿针绕线带出来，然后再绕线，钩针上所有线圈合并，现在是勾了两个中长针，这里就是稍微有一个弧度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到鞋头的位置了，到鞋头的位置，这个加针的位置呢，我们开始勾绕线。我们在这个位置是要勾出来一个勾长针，勾出来一组长针的加针，勾出来一针了。然后在同一个针目里面再给它勾出来一个长针，现在就是一组长针的加针，这里是一个V字形长针的加针完成。